雪梨切掉顶部，再把中间的梨肉挖空，加几粒花椒和冰糖，倒9分满纯净水，盖上盖子蒸20分钟，看上去还不错。把梨汤和梨肉都通通吃掉，喉咙痛吃这个。橙子切开顶部，用叉子戳，撒上少许的海盐，再用叉子继续戳，盖上盖子，放蒸箱蒸20分钟。蒸橙子吃起来有点像话梅的味道。鼻塞吃这个，柠檬切片去籽，放入玻璃壶中，加45度以下的温水，加一点盐和冰糖，搅拌到融化。自制电解质水真的很简单。发热喝这个，老姜切成片，红枣去核，葱白切断，加300毫升纯净水，冷水下食材，煮10分钟以后加红糖，煮至融化就可以了。喝完睡一觉起来感觉会好很多，真的可以。我为他做了这些，咳嗽喝这